是抱着一种非常尊敬的心情，然后要来跟大家讨论一个问题。那这个问题呢，我觉得应该是从有人类历史开始就一直在发生，那就是婆媳问题。哇，太好聊了。对啊，我必须要先说，妈，我爱你。我也爱你，做对媳妇才有好婆婆哟。没错。我也爱你。保险，对对对。像有时候我就觉得比较困扰，是妈妈就会觉得说你一定要早睡早起，一定要吃三餐，吃饭时间就要吃啊。对。那殊不知我们就是喜欢熬夜，就妈又熬的是自由啊，一定要半夜才能做自己的事情。对。然后呢，可能三四点才睡之外呢，就是可能七八点妈做好了早餐，哎，吃早餐了。然后我就想说，我好想睡觉。所以每天早上婆婆会帮你准备早餐，但是她就是七八点就叫你起来吃早餐。对，因为大家都会吃。早餐，那你可以就是十一点起来再吃那个早餐吗？那就早餐午餐一起吃。而且没有，因为这样子妈妈可能会不开心。为什么？因为她想说我就帮你做热腾腾的，你就是要赶快起来吃啊。啊，我这么七早八早做了，你给我放到中午才吃，也是另外一种可能会不开心。她就会觉得真心换绝情。那我们就会觉得说，哦，起来吃完以后，然后我要偷偷的一个肚子很大再跑回去睡觉。可是我是觉得说，如果这是妈妈的婆婆的心意，就是你起来吃一下再回去是 OK。可是我是觉得啦，长时间这样子的话就会有一点困扰，对不对？是。那我以前都想说啊，没关系，反正就书上都写说一定要做自己啊。然后我就想说好吧，我就说妈，我想睡觉，我不要吃。然后哪一本书这样叫你做你自己？辛苦了。是不会说强迫你，可是呢，他可能就会不高兴，会觉得说，哦，我这么对你这么好，我已经要顾你的三餐，早餐很重要啊，以前大伯都这么说，所以后来会觉得说，好，那吃完以后默默再想办法再睡觉。可是因为这样子呢，只要他来台北的时候，那时候就会变很胖，一吃完马上就睡觉，对，而且没有吃早餐的习惯，你一时改变了以后，所以没有你跟妈讲完那句话之后，后面没有发酵一些什么的吗？就是有时候会跟老公讲说啊，就是为什么都这么晚睡呀、啊？然后有时候我们工作很晚回来，他不晓得。对，真的，所以有的时候。就是要用什么方式去沟通还蛮重要的。可是我觉得齐慧应该很会，比较会。对，你们这个主题我来参加第二次嘞。哇，你好勇敢哦！表示上一次还好，对不对？没有什么状况。我婆婆对我真的非常的好哦。没有，真的真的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跟我婆婆的关系是非常好，像朋友一样，对，像朋友一样，我觉得这很重要。然后因为我婆婆知道我非常的喜欢做甜点，所以呢，那个时候呢，她就帮我干嘛，你知道吗？帮我把厨房整个打掉，做好，帮我重新打造了一个全新的厨房。哦，这么好，真的认真，真的。可是你们是共用一个厨房吗？不是，我跟我婆婆分开住。你们小心了，一不小心就会露馅儿。不惊吓。所以你跟你婆婆之间的相处关系大概是？我觉得我真的，我婆婆真的对我非常好。我真的很少看到大家就是讲话会讲到一半，然后脸就发红，然后很紧张，手心出汗的样子。我觉得我婆婆我感觉她就是真心把我当成她女儿，所以她就会很帮忙，就是把很想照顾你。对，我觉得真的就是太想照顾我了。那哪一部分让你觉得有困扰呢？也不能说是困扰。你刚刚那个高低八度是怎样？像有的时候我们不是有那种宽宽松松的 T 恤衣服，晚上回家就会随便套着穿，对，那就是就把它晒在那个阳台上嘛。对，然后有时候照顾小孩，因为小朋友新生儿的时候妈妈真的太忙了，所以婆婆他们就是下班回家之后都会非常热心的到后阳台帮你，就是咻咻咻衣服拿了之后，然后呢就这样帮你这样折好，哦，这样就折好了。那婆婆帮你折衣服，你还嫌啊？你要说妈，谢谢。我刚才在唱歌。
是呢，因为我妈妈是全职的家庭主妇，那加上以前我学生的时候，就是也有在服饰店打工过，所以就是对折衣服会有一种很龟毛执着，对，很执着。像比如说我折衣服，所以就是婆婆折的你不满意嘛，就是觉得乱折。我那一次有跟她说，妈，其实真的不用帮我，就是特别折衣服。我觉得我们现在都已经组成小家庭了，就是你也可以就是帮爸就是整理好就好，其他就我跟那个老公一起来这样子。所以你现在在示范，就是婆婆折，你知道跟你的折法有什么不一样？我看起来是都一样的啊，哪有？折很好，妈妈。我觉得折很好。每次那个来宾在丢东西的时候，都很洒脱，有没有？然后最后都卑微的默默捡回来。没有啦，因为宋哥折法比较是那种我们服饰店看到那个正面，正面要在中间。而且你看这样，你放金属跟这种就是不一样嘛。然后我就这样讲完之后，所以咧，人家就老人家愿意帮你做的就很好啦。我就稍微跟他讲，就是尺寸有点不一样，我只不提了一个小问题而已。这种东西你本来就是回去之后发现不太合，你就自己再重折就好了。因为你不知道我已经每天重折多少次了。你知道我有些真的是憋到不行，我想说每天都这种重复的噩梦一直发生，那我就跟他说，你刚刚是说噩梦？我是说，我是个噩梦，我本人是个噩梦。真的，大家都是像刚刚那个艾莉，比如说看书，说什么就要做自己，因为很多时候我觉得刚进门的媳妇真的会想说，哎，好好表现，好好表现，让就是婆婆也喜欢我。结果一表现之后，发现这戏演下去之后再也回不了头了。所以其实这个婆媳之间的这个问题，或者是说有一些美感，其实真的要很注意耶。对，其实在做的话，我大概呢，我就是一个准婆婆啦，这样。所以我们今天真的是婆婆真心话大冒险。哎呦，难怪你看刚刚我们在讲话的时候，我们笑得乐呵呵的，老师就这样对。然后我就看你们再继续演演，看演多久。哇，我怎么觉得 Mandy 老师火力好强哦？我们常在讲，我常在讲说，其实婆媳关系它蛮特殊，对，因为它没有血，这是一个很微妙的关系，对，它非常非常亲密，但是它却没有血缘的一种特殊三角关系。就是比如说，我们对自己妈可以讲说，妈，你可不可以不要再这样了，很烦呢。对，可是你不可能跟婆婆讲，因为可能婆婆会往心里去。大家都是女人，我们都有经历过这种打打杀杀的战争。这样子，大家不要演。我跟你讲，不要演。海苔兄弟很清楚，男生真的搞不清楚状况，对，男生听不出那种弦外之音。我们女人怎么一听？而且男生永远都没讲在重点上。对呀，然后男生永远都没讲到重点，为什么？因为那天生结构，你不能怪他了。他是特殊训练，天生的大脑结构。像我就会跟我儿子先讲清楚。第一个呢，我跟你讲，你们绝对以后回到家，以后你们万一有任何人结婚，女儿儿子都一样。不要跟我住，我不会跟你们住，可以住在附近是最好。然后呢，再来第二个，我不会跟你们带小孩，我小孩只是负责玩，就像狗狗一样，我负责玩，我不会带这样子。对，因为我年纪也大了，我的身体好就是你们的福气。没错。所以第一个，我觉得最在意一件事情，真的婆媳不要住在同一个屋檐下，可以有点近，但又不要太近是最好。但是我也相信，有时候经济上的因素不是这么容易达成。那这样的话，大家就要说清楚几点之前，我婆婆就是做婆。婆应该做的事情，剩下就是你们夫妻应该做的事情。海苔熊，你有没有觉得？你看一下今天在场只有你一位男性，压力有多大？我很爱你。你不要先讲这句先。你不要演这一拍了。我跟你讲，这就不对了。海苔熊演是对，因为他们怎么说谎，妈妈都听得进去。对对，那不用演也是加分的。我跟你讲一件事情蛮重要的，就是很多男生都会觉得说，好像。你就听我妈的啊，又不会怎样。然后或者他妈妈都说你可以不用起来去做饭，你可以不用起来吃早餐，你就听他讲的啊。就是男生就想得比较单纯，但是我觉得一个厨房容不了两个女人，没错。对，所以有没有因为煮菜啊，或者是这个三餐的问题，跟婆婆有一些意见不一样？像我婆婆，就我常常，例如说有时候过年什么的，或者是每个礼拜两个礼拜，我就会去我婆婆他们家。那我婆婆的确，我现在非常的就是比较认真了，就是我婆婆她的这个，哎，就在厨房的这个上面啊，稍微就是比较 freestyle 一点点。
怎么 freestyle 呢？因为我婆婆她是以前小时候，她就是都每天三餐都要准备三素熟人。三四十，你记不记得他有上一次讲到婆婆的话题，他有点紧张，你开始搞基。我觉得你每次要切入重点，就开始喽。是十人的这个料理，所以呢，我婆婆例如说她煮饭的时候，她可能不会像我这样子，就可能我像我一边煮，我会一边收拾。但我婆婆她就是比较就是真的煮完了再收。对，那那时候其实我觉得这个时间点，我就不会跳出来说，哎，妈妈你怎么不收？因为我就会。直接默默的，就是一边帮我婆婆，对，帮她收拾，很好啊。对，我就直接会跳出来的人也是有点小白目，然后一边念说，哦，怎么这么脏啊，真是。对，有需要拿这么多盘子吗？真的。然后像我有一个朋友啊，她跟她婆婆就是关系因为某一次变得很不好，就是呢，我觉得还蛮忌讳的，就是例如说婆婆在煮菜的时候，然后我那个朋友当时就在那边试吃，对，然后就说啊，妈这不咸。啊，这爱嘎虾米嘎虾米，然后还自己动手去帮她婆婆，就是去加东西，然后就是累积，然后整个爆炸，很快就离婆婆爆炸，对，整个就不开心。今天要来聊大家都很喜欢的钱，太好了。要持家真的很辛苦，对不对？那有时候就会觉得很奇怪啊，哎，大家都是双薪家庭，或者大家都有在赚钱，为什么莫名其妙一整个月算下来就月光族？所以很多人就想说，哎，记账呢就是理财的第一步。哎，可是常常有一个问题会发生，夫妻间的争吵，就是说，哎，我明明就赚很多货，我明明都没花钱，钱到底去哪里了？这个时候谁可以出来主持公道呢？记账本。要有记账本，对不对？所以记账很重要，数字会自己说话，没错。对，所以不要说谈钱就伤感情。今天来聊聊属你们怎么理财，没错。所以我们先请教一下我们在婚姻界的大学姐浩然姐姐。我跟你讲，我刚结婚的时候我是不记账的，我觉得夫妻为什么要去把钱算得那么清楚？那都单纯，很伤感情，太单纯，单纯到处炫耀说我老公的钱全部我在管。哇！然后有时候我就跟他讲，哎，老公，我们下个月有一笔什么样的开销，我们现在户头的钱可能有点紧，他就说，是吗？可是我感觉好像我们没有用什么啊，怎么会有点紧呢？你都花到哪里了？哇！你讲这句话就踩到重点了。处女座的人，哎，等一下，不限处女座，踩到所有管账人的点哦。对，你就觉得说，你管整个家，你没有付半毛钱，你竟然跟我说，哎，那钱都花到哪里了？听起来真的很火，哎，真的超火的。我从那一天开始，我就开始记账。我告诉你，我跟你有一模一样的过程。我能够走到今天，变成一个专业的会计师，都要拜我老公所赐。我告诉你，我为了堵他的嘴，我回来研究 Excel 表。家庭记账为什么？我说王府，你这个月刷很多钱哦，哪有，都没有买东西啊，哦，账单来十几万哎，我想说你都没买什么食品了吧？然后我就会说好，那为什么这个月卡费这么高？他就说我都买家里东西，啊，见鬼了，家里东西都是我在买，都是我的卡。然后我就后来就把他 list 全部列出来。这整段对话好像我跟做作的对话，但是反过来的，我是被说你老婆你为什么这个月刷那么多？我说我没有刷。不是，我们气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其实持家真不容易，然后我们要去打理这些杂事已经够辛苦了，还要被质疑说钱花到哪里去，又不是我花的。跟你讲，真的，所以你知道我后来记账，我也没跟我老公讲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就在等着他下一次。你还在等等等等等，等到他有一天突然说啊，钱都用到哪里？然后账本就很帅气丢出来说自己看呐，要这样的态度，丢地上啊，干嘛那么穷啊？好卑微，然后自己捡。好，所以因为每个人的方式不同嘛，小扣我记得前一阵子很努力在存钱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其实我老公他以前是跟着我婆婆，然后一起做生意，所以他钱都是在我婆婆那边，他的户头永远不会到没有1000块的那一种，所以呢，自然而然的账就到我来管啊，然后我来管，因为我婆婆退休之后，其实所有的花费都由我这边支出，对。然后他就说我每个月其实也没花什么，然后我婆婆说我也没在吃东西呀，我说没在吃，连吃都没了。结婚第一年的时候，闻香是不是？对，
是有一个支出的费用，而且我就是都在付钱。你说你没有吃很少，你都没有在用水，没有在用电吗？对，所以呢，我就开始有记账的习惯。所以他只要每次讲到这句话的时候，我也是把它摊出来给我婆婆看。妈妈是这样子，这个月整个月记账给你看一下。要互相发票吗？发票的话，跟老公的气势差很多。对，就是我后来就是因为老公跟我婆婆，他其实对金钱的概念非常的薄弱，所以我觉得记账这件事情呢，可以帮助我知道我的花费在哪里，然后快速的把钱呢，就是该省的把它省下来，然后达到我们想要买房的目标。哦，那也很棒啊，因为我觉得老公像一张白纸也不错，就什么事情都不要管，但是千万不要讲出那一句就是会点燃导火线的那一句话。对，钱都花到哪里去了，就会让人真的让人生气。可是你看小扣，那个是你的账本吗？对，好可爱哦，每年一本，每年一本，对。但其实那你每年都还买得到一样的本子了？每就会还是你已经买很多本点吗？不是，因为我每年都买不一样尺寸，好难收哎。这没有没有，这个其实是我之前呢，因为我23岁开始买保险的时候，保险员送我的，所以呢，他送了我这个记账本之后，我觉得很好，因为我开始记账之后，我就在快速的5年内，我就存到我房子的头期款，我就是因为有记账，对，所以我20几岁我就买房子了，对，然后第二个月要去检讨说，我们第一个月呢，我们哪里是多花的，哪里有动，就比如说，哎，我这个月我自己生活的时候，我的伙食费只有6000，我就是要照着那个金额，然后去在那个预算里面，对，去花。我觉得这才是成功的记账哦，因为很多人他只记账而不检讨他花的钱，记完然后算完就觉得就算了，好累哦。我有检讨啊，我看到我每个月我花的，我都觉得说，嗯，我真的很爱自己。九分，你有好的检讨，你检讨吗？来看一下，对啊，看一下他大概花了些什么东西，很多秘密，走去就是相机29000，相机买什么29000啊？哎，我觉得你哥在种树，有需要相机吗？而且像 iPhone 相机都很好，哎，我相机我是买了要拍女。我觉得你的技法是好的，就是只记大笔，对啊，就是小的没有。等一下，我不能公开。可是呢，我有看到一个，他这个妈妈她记账，她还要写说借韩进多少钱。他当兵退伍之后，他想要投资个他自己的小事业，我当然要借他，而且借他，我跟你讲，跟家人借他还有签收据，他每个月还我10000块，还我10000块之后，就在上面签名说少1万，真的要好可爱，这个样子。我觉得孩子大了啦，这个是必须的，因为要让他们自己也有这个财务的观念。我觉得孩子的财务观念是要从小开始建立。而且为什么会跟儿子这样算？因为借爸爸的都没有还过。我们是有前车之鉴的，对不对？那小扣你的是怎么记啊？我的其实有点，就是也是很细项，感觉有点感觉好，就是很细项。来，哎，你的细收据都留着，对，我都会留着，就是很细项。我看不懂，他还有进的耶，而且里面时尚玩家2集多少钱有进？然后他真的很细，他连原子笔都有记。一支7块，对，就是小数都要记，因为积少成。可是我觉得你很好，因为这是成功案例，他就买到房子了。对啊，对啊，那我很好奇。对啊，他看起来就只有在花钱。你看他全身看起来都是新的，过了对不对？每个月真的，这一集怎么会找我呢？你这是让我们失败的教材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真的是觉得我是当妈妈之后才开始觉得我要帮小孩存钱，然后才会有记账。我真的以前没有小孩之前就是这种活得很快乐，所以一开始都是我老公在管钱，一直到然后我每次就只是要看去哪里旅游啊，坐什么飞机啊，去2个礼拜，然后1个月啊什么。我觉得没有在管钱的人真的是家里比较幸福的人。对，我就只是会跟他讲提的都是要花钱，然后就很开心。那我老公就说这个月很紧，你怎么还会想要怎么样？我说怎么会？妈的，我就很 OK 啊，哪里紧？然后我老公直接哪里紧？哪里紧？对，还好你讲的是哪里紧，我觉得很烂啊。讲这句话就会不好意思。对啊，怎么会这样？然后我老
老公就是跟我，他直接跟我讲一句，我们家的固定开销，一个月就是16万。然后我老公后来就决定家里的开销就是两个人去算比例，也许他那时候他赚的比较多，我赚的比较少的话，他就付多一点的比例，然后把开销算出来，然后有一个共同户头，然后每个人放多少钱进去，然后家里所有开销从这边出，从这边出。然后如果不够了嘞，如果不够，我们两个譬如说需要再补10000，我们就再各拿各自的比例出来，下个月就会检讨说这个月多出来的10000块花在哪里。我其实听完你的故事，我有参考说我要不要这么累，还要做 Excel 表，我就做成大饼图哦，有什么这个支出这个支出的哦。我跟你说，我老公也是。老公因为是外商电子业，他非常会做 Excel 表，对啊，很重要。所以每次只要我多花钱，然后他就把 Excel 表摊在我面前，他说你来看哦，他说你这个月多花1块钱，我来加给你看，然后就加一就 Enter， 就嘟嘟嘟嘟嘟，他说你看退休晚3年。我就没办法说共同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就会比如说先放了一笔钱，后面要增资的时候，我老公可能就会说你先挡一下，然后挡完之后就一直在挡喽。对，所以每个家里的状况真的不太一样。跟他人而已。之前发生一个惨剧，我印象很深刻，有一个医生当时心血来潮跟老婆说，我觉得我大概再做几年可以退休，存折拿起来他快崩溃啊，他当医生赚了一辈子，他的存折本里面不到200万。然后他想我的钱呢？对呀、啊，他想说我钱花去哪里了？对，我后来发现他太太可能人家说要投资什么就跟着去投资，人家说买什么就去买什么，所以她是一个超级不会理财的女生，却偏偏拿了掌钱的大权。哇！所以真的找谁来记账或管理这非常重要，非常重要。而且我觉得那个浩如老公那个输入几块钱退休晚几年，那个一定要学会。欢迎大家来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。解决你所有的家务事，跟上潮流社会事，满足你想知道的八卦事，还有时尚这档事，赶快按下订阅频道，加上小铃铛，俗女家务事，赶快来订阅。